俗话说，水为茶之母，气为茶之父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要得到杯好茶汤，必须使用好恰当的茶具。今天让我们认识和了解下常见的茶具，例如焙水茶具、煮水壶、煮水炉、泡茶茶具、盖碗、壶、玻璃杯、品茶茶具、公道杯、品茗杯、辅助茶具、茶盒、盏托、盖制、茶盘、茶巾、茶仓、茶匙、水浴。如果按材质区分，又有玻璃、陶瓷、金属、竹木等。煮水器是指用来煮水的器皿，通常是由煮水炉和煮水壶组成。煮水炉又分酒精炉、炭炉、电炉。电炉通常用于室内通电环境，酒精炉则适用于户外。泡茶器皿常见的有碗、壶、盖碗、杯等。茶壶是一种泡茶和斟茶用的带嘴器皿。盖碗又名三才杯，盖为天，托为地，碗为人，暗含天地人和之意。茶碗可以用来泡茶，也可用来点茶。玻璃杯可以用来品茶、泡茶，因材质通透，便于欣赏茶叶的芽叶形态和茶汤色泽。壶盛是在泡茶时用来盛放茶壶，承接温壶泡茶的沸水，避免水湿桌面的器具。盖制用来放置壶盖、盘盖、杯盖的器物，既可以保持盖子的清洁，也可以避免壶盖沾湿桌面。公道杯匀茶汤的浓度，用于分汤的器皿。品茗杯用于品茶及观赏茶的汤色的专用茶杯。盏托盛放茶杯，传递防烫手之用。茶叶罐，茶叶是一种单品，极易吸湿受潮而产生质变，它对水分异味的吸附很强，而香气又极易挥发。茶叶罐就是这样专门储存的容器。茶盒，茶盒更兼具赏茶功能，主要用途是将茶叶由茶罐移至茶壶。茶匙用于拨取茶叶，茶巾用于清洁桌面，紫方用于收集沸水茶渣的容器。沏茶时，茶具的选择应结合所冲泡的茶叶的特点、冲泡方法、茶席设计和泡茶场所等因素进行综合考虑，兼顾美观、洁净、实用为宜。